们一同来读十五节。你当竭力在神面前得蒙喜悦，做无愧的供人，按着正义分解真理的道。我们一同低头来仰望主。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天父，我们同心来仰望你。主啊，虽然经过一天的忙碌或者工作，主，我们再次来到你的面前，等候你，仰望你。主啊，你应许我们等候耶和华的必要重新得力，必要如鹰展翅上腾。主啊，让我们今天晚上我们真的是如飞鹰翱翔在你的面前，我们敬拜你，我们一生爱你，我们更仰望圣灵引导我们进入一切的真理，让我们能够一生能够按正义分解真理的道，帮助我们如何读经，如何思经，如何应用，带领我们这段时间与我们同在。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阿门。我们特别翻到我们的讲义啊，找到这页吗 ？Interpretation 诗经或诗意，找到吗？啊，中间一个英文字 interpretation， 可能在我们在你们的讲义，可能21页，找到吗？还是20页？22页，好，22页。我们要有正确的诗经，按正义分解真理的道，大前提是你要懂得怎么去读经。所谓读经，就是你要懂得怎么去观察，观察经文里面的重要资料，观察我们所学过的，要观察些什么，什么是特别字，啊 ，non-routine word， 还有观察什么？20几个律，还记得吗？一些结构律，啊，也要观察我们上一堂课讲的文学的什么 syntax， 构句，什么是母句，什么是子句啊？这些的结构，啊，甚至包括很细微的一个动词。一个名词，一个时态啊，一个的众数、单数，这些都是我们要观察的内容。所以第一步，你要有全面的观察 ，gather the information。耶稣所说的，神的话一点一画都不能废去。所以你读经的时候，要读到那么的全面，那么的细，那么的深。甚至要查一些资料，哎，究竟这个字的原文是什么意思？啊，上礼拜啊，那个东贤讲到非常好啊，讲到忧虑，哎，忧虑这个字原文是什么意思？啊，这个定义是什么？啊，所以一定要先把资料 information 先要 gather 啊，有了 information。完整的 information 才能够进入第二步 interpretation， 才能够比较可能按正义分解真理的道。假如你的资料都不传备啊，读经断章取义啊啊，没有一个全面的这个资料，你没有办法把这节经文或这段经文的真正的信息 message， 那个正义分解出来。所以第一步啊，就是我们花了很多时间过去好几堂去观察这些不同的资讯啊，要有全面的资料 information， 然后把正义分解出来了，你才能够按着这个正义来怎么应用。application， 所以这三步不能分，啊，也可以说你的基础要好，你的 observation 要好，
要全面，不能遗漏，然后再进入 interpretation， 第三步要行道应用，怎么应用？究竟这段圣经讲的那个真理的原则是什么？抓到那个真理的原则，你才能够应用。读经三部曲，就是我们一般来说观察、解释、应用，不能分。好，那么我们释经或者解经的目的要弄清楚，不是按照你自己的意思示意来解经，或者按照你自己的感动，按照你的想法，或者按照你的经验来解释某一个经文。解经一个主要的大原则，来是把原来作者圣灵在他心里面所感动的这个原来的话的原来的意思再一次的重现在你心里面，也可以说你跟作者同感一灵。圣灵如果感动保罗写下罗马书，有保罗当初圣灵默示他感动他所要表达的他原来的意思，那你释经就是要把圣灵当初在保罗里面那个感动，那个的亮光，那个真意重新的活现在你里面，同样的感动你，同样的抓到保罗所要表达的原来那个意思，也就是释经 interpretation。 我不知道我们当中师父很多人喜欢听这个古典的这个高交响乐啊，毛弟兄我知道他很喜欢哈。在二十世纪有个很有名的意大利的世界有名的这个 conductor 指挥家叫 Toscanini， 有一次他在指挥演奏这个贝多芬的第九号交响乐，就是命运交响乐，咚咚咚咚，还记得吗？这首交响乐，哇，当他指挥完之后，整场的人都非常的轰动，非常的感动，每个人都站起来在那边拍手拍手，说太棒了，太感动了。结果 Toscanini 他怎么说？他鞠躬然后站起来说 It is not me。 大家在那边拍手说好棒啊好棒啊 Toscanini， 结果他说 It's not me， 不是我， It is Beethoven， 是贝多芬，是他厉害，不是我厉害。他只是把原来贝多芬这个第九号交响乐原来作者想表达的那个音乐的意境，那个音乐的那个力量，那个的旋律节奏把它重现出来。 Relive Beethoven It's not me。所以弟兄姊妹，当你讲得很好的时候，弟兄姊妹说哎呀牧师你讲得很棒，你要说 It's not me, Holy Spirit, Hallelujah， 不是我啊，是圣灵啊，是圣灵感动啊，是圣灵恩膏。这个就是释经，把原来作者所要表达的你能够明白，重新活现在你里面，原来保罗所要说的也在你里面告诉你，原来的原意是什么？这个就是释经，要把原意抓到，这个是最难的，也就是我们刚才所读的，什么叫正义？正确的意思，就是作者原来要表达的原来那个意思，就叫做正义，而不是按照你的诗意，也不是按照你的文化、哲学角度去随意解释。这是释经，所以我们释经需要有一些基本的态度跟方法。第一，我们读经的时候
不是读一本宗教或者科学的书，乃是要把它当作什么家书。为什么是家书？是天父写给他儿女的一本书。天父要透过圣经把他的丰富，把他的恩典，把他的美意，把他的工作，把他的计划，把他的属性写这封家书告诉你。常常父神要借着圣经来光照我，来启示我，要引导我，要造就我，让我更认识我的天父，认识我的神。所以读经的时候不是在那边好像研究学问，对，我们需要有这种的态度，但是你的心是爱这本家书，是天父因着他爱的缘故，一字一字透过圣灵的默示，把父神的心意，把神的心意写在这本书里。所以你要带着一个爱跟非常亲密的心情来读圣经。神要借着圣经来向我说话，来光照我，引导我，让我能够认识他，更爱他，更亲近他。所以解释我们读经的第一个重要的态度、intimate feeling、而且是非常个人性的。父神要借着圣经来光照你，感动你，向你说话。第二，读经要需要依靠圣灵。对，我们得到圣经的资讯 information， 但是如何把我们读到观察到的 information 有一个正确的 interpretation， 需要圣灵。圣灵如何感动保罗，同样要在你里面来光照感动你。圣灵如何启示保罗，也要借助这个经文的文字，这个媒体拦都拦在这里，这两个是不能分的，神的灵跟神的话。假如你不掌握神的话，神的文字，圣灵很难动工。你要正确的掌握圣经的文字，文字的正义，然后圣灵继续在你里面光照。一个是客观的，一个是主观的。所以你需要有学习怎么去解释这些文字，用什么方法去解经、要圣灵引导你用正确的态度跟方法，才能够真正得到正义原意。所以两个都不能缺、你要学 hermeneutics 思经学，你要学读经法，这是客观的、工具方法。你要对文字有一定的研究造诣、假如你是读文学的背景的话，可能你的读经跟诗经会更深入，你能够领受的启示更丰富。最明显的例子，在教会历史里面有谁是专门研究文学的，记得吗？专门研究文学修辞的奥古斯丁。所以他对文字特别敏感、所以他读经能够读到圣灵多方面、的真理跟解开，因为他是专攻修辞学的，在大学里面是教这个 theoretic 的修辞学文学的、那包括贾文对文字也是很有研究的，但是他是专攻什么法律的，所以他也是对每一个文字、每一个文字的定义含义弄得清清楚楚、所以假如神给你文学的背景或是语言的背景，也是很好的一个神的预备、当然我们读科学的、或是读工程的，读 double E 的也不错，神会帮助你怎么去做分析，怎么做、归纳、怎么去做
各方面的研究啊，很注重这个 methodology 方法啊啊，但是其实，假如有文学的背景，再加上科学的方法，这两个是更美啊，更好啊。第三，当我们读经的时候，要多用什么同感 empathy， 多用想象力。甚至要体会作者言下之意。举几个例子，我们一同放到路加福音十五章二十节，用你的同感或同理心 empathy。 路加福音十五章十五章二十节，好，找到，一同来读。就动了慈心，跑去抱着他的颈项，连连的与他亲嘴。当你读到这节经文，有没有办法用一个同理心或一个同感，体会父亲心里面的感觉跟 feeling？ 也可以说你读到这些经文的时候，是否能够同感父亲里面的那个什么慈心 loving heart？ 这个父亲的慈心是怎么样的一种慈心，你能够感受到，感受到吗？从对这个父亲的一些的表达，这个父亲的慈心是怎么一种慈心啊？终于回来，还有什么 feeling 在父亲的里面？哇，这个慈心是爱的不得了哦，啊，抱着这个又脏又臭的儿子，啊，然后连连与他亲嘴，哇，充满了这个爱，充满了这个，真的是要拥抱他这个儿子，哇，这个是我宝贝的儿子啊，失而复得的儿子，连连与他亲嘴，不止亲一次，连连的与他亲嘴。可能这个儿子是又脏又臭的，受不了的，但是这个父亲真的是里面充满了慈心，我们要体会empathy， 父亲里面的感觉。当你真的读到父亲的感觉，你就会体会我们真的是像这个浪子一样。当我们信主回头的时候，天父的慈心，天父的爱是何等的奇妙，何等的丰富，你会觉得受宠若惊。你们所以你要读到神的感觉啊，同感 empathy， 这个词性是什么啊？再举个例子，我们放到约翰福音，我们来看这个约翰福音的第八章，只看这个第十十一节。好，一同来。耶稣有没有读到这个妇人心里的那个感觉，那个起伏，不同的那个情绪跟反应？假如你是这个妇人，你可能第一个心里面，当没有人拿石头打他，只剩下耶稣的时候，你可能第一个感觉是什么？啊，我还是很害怕，对不对？因为还剩下耶稣没走。耶稣
可以拿石头来打我，我是该死的，我是犯罪的，我是败坏的。所以可能第一个感觉是什么？很害怕，还是害怕。但是当耶稣再讲下去的时候，我也不定你的罪。这个妇人里面的感觉变成怎么样？很惊奇，啊，怎么耶稣你能定我罪，你不定我的罪？从惊奇到什么？啊？狂喜，还有呢？感动、感恩，真的是心被恩感。我本来是个该死的人，该灭亡的人，现在我不被定罪。从害怕、恐惧到惊喜到感恩，这应该是我们的感觉，懂吗？假如我们真的能够读经读到里面所包含的这个感觉跟感情，你才真正会怎么心被恩感，口唱心和的赞美神。否则你永远只是读到你的什么大头脑里面，你的感情部分没有被 touched， 没有真正的以基督的心为心，以基督的爱为爱，以基督的眼泪为眼泪，以基督的痛苦为痛苦。所以读经一定要运用我们的同理心 empathy。 第二，也需要运用我们的想象力，如同你置身其境去思想经文没有讲出来的情况。比如说创世纪二十二章，创世纪二十二章我们只读两节，第二节跟第十节。创世纪二十二章，好，第二节，神说，第十节，第十节，亚伯拉罕伸手拿刀要杀他的儿子。当你读到这段经文，你能够感受到亚伯拉罕心里面的感觉，感受到什么感觉？当神的命令一发出来的时候，亚伯拉罕心里面感觉什么？嗯？啊？不舍，还有呢？疯了，真的是，真的吗？神啊，你有没有搞错？这是你应许的。不但他有理性的难处，他的感性呢？你发现圣经没有描写亚伯拉罕的理性的反应、感性的反应。但是绝对他理性绝对通不过，因为这个儿子是神应许给他的，怎么神会出尔反尔呢？在他的感情部分，他一定是非常非常的痛苦，因为是他所爱的儿子，神故意强调你所爱的儿子。所以亚伯拉罕一定在他的理性，在他的感性各方面都有极大的挣扎跟困难，但是他有没有知难而退？他有没有跟神辩论？其实他心里面真的是一千个问题，一千个痛苦，但是他还是一步一步往摩利亚山去了。想想看，当亚伯拉拿起手上的刀要戳下去的时候，亚伯拉罕的心情是怎么样？假如你是亚伯拉罕，你的心情是怎么样？啊，绝望，很复杂，对不对？一定是这个刀
千斤重啊，怎么能够把这个刀可以戳下去？一定是很大的挣扎，很大的痛苦，但是他还是要下去。可能他想这个刀戳在我身上就好了，但是不要我，明明要我的儿子，老爸死就好了吧，神不要。所以你看到这段经文很多东西没写出来，但是其实里面的背后发生很多事情，那种心理的挣扎，心理的矛盾，理性的那个难处，很多东西没有写出来，只是把亚伯拉罕的行动写出来。所以你需要用你的想象力想一下亚伯拉罕的反应，他的困境，他的难处，他的挣扎，到最后他的完全的顺服。他没有找理由，他可以找理由就说，神啊，让我跟撒拉交通交通，其实他这样也很合理嘛，这个孩子是夫妻共养共生的嘛，所以跟太太交通也很好嘛，对不对？但是亚伯拉罕是绝对的顺服，因为他知道假如跟撒拉一交通就怎么完了，去不了了，而且是早早清早老婆还没起来偷偷就走了。所以很多时候我们常常找理由找借口啊，我跟丈夫交通一下，我跟姐妹交通一下，看看父母的想法是怎么样。这里不要看父母的想法，要看神的想法。 OK， 你找父母交通一定是没有路的啊。亚伯拉罕没有找任何亲人交通啊，神说去就去了嘛，要你留就留嘛，爱父母胜过一切，不胜爱我没有胜过父母，不能做主的门徒。Amen。不要再讲父母要你怎么做，父母要我做的话，绝对不要让我电机工程毕业去读神学的。我父亲是一切都反对，我跪在父亲面前，我哭的，我的父亲还是没有办法理解我，没有办法，你不能跟任何人交通，只有神跟你，神的旨意要你回就回。你们啊，我看了吴姐的心很感动啊啊！中国现在很多教会受逼迫啊啊，我们愿意啊，只要神清楚的引导，我们就去或者留都可以啊啊，没有找任何的理由去交通啊。亚伯拉罕真的是绝对的顺服啊，你看到了吗？难怪神说论福啊，怎么把大福赐给你。假如你真的了解亚伯拉罕所经过的啊，这三天的这个痛苦，你发现他配啊，你才能够感受为什么神说论福要把大福赐给他。 He is worthy， 他真的挨过了这个试炼，他的理性的关走过了，他的感情的关走过了，每一关都走过了，而且得胜有余，所以这个需要你在经文的描写，你要置身其境，身同感受，去用你的想象力，去体会亚伯拉罕所经过的，那你就发现他真的是信心之父，他真是伟大，全世界真的找不到什么人能够做到亚伯拉罕所能做到的，真的是很难。所以需要我们读经的时候求圣灵引导我们的思想，可以去想象经文所表达的整个的情况。第三，要体会作者言下之意，譬如说第三章
第五节，很多例子的，当然我们只讲一个例子，第三章第五节。为什么圣灵摩西会写这个第三章第五节？好，我们来注意看看，一同来，因为神知道，找到吗？很重要，一同来读。因为神知道你们吃的日子已经就有了，为什么要加上神知道这三个字？其实你发现没有这三个字也很通畅啊，因为你们吃的日子眼睛就明亮了，你们便如神能知道善恶，不是也是很通畅吗？为什么圣灵要默示摩西要多加这三个字？为什么撒旦要多讲这三个字啊？把神拉进来，好像神有一些好东西故意不给你，神藏了一些东西，漏了藏了一手，啊，神知道，好像神故意不要让你得到这个好处，啊，知道善恶，其实原文不但是知道，而且因着你的认知，你知道而定善恶，你自己去选择善恶，不以神所定规的善为善，却以自己所定规的善或自己所定规的恶为恶，自定善恶。所以人就有自己的标准，人就变成什么？如同神一样了。我想怎么做就怎么做。你发现整个世界的乱，就是因为每个人都要做一个神。我想怎么做就怎么做，我想拿着枪去杀人就去杀人嘛，啊，我觉得好，我喜欢，我就去做嘛。不以神的标准善恶来遵循，为善为恶，制定善恶。每个人都要做神，所以是整个罪恶的根源。只有耶和华配做神，但是人被迷惑，也想完全的独立，想做神，要撒旦故意把这三个字讲出来，说背后的含义是要人误会神的美意，不相信神的美善。你发现很多的时候我们跌倒，就是我们不相信神的美善。遇到这种情况，神真的爱我吗？神真的有呼召我吗？为什么遇到这种情况，当你一怀疑神的美善，我们就可能就像夏娃一样，最大的罪就是怀疑，就是不信，不信神的美善，不信神的美意，不相信神的慈爱。当你一怀疑，你就会跌倒。所以这三个字很重要，神知道。其实是挑拨离间人跟神之间的关系，所以你读经的时候要读到这个字背后，言下之意，甚至你再读下去很有意思的，第三章第八节再读下去，一同来。躲避耶和华神的面，有没有注意第八节前面的两句话？读到背后的言下之意吗？第一，天起了凉风，表示什么意思？凉风代表什么？是讲了一个自然的情况，天起了凉风，表示说已经快到傍晚了。表示神在那边等候等候，盼望他们出来面向神，能够面对自己的罪。神在那边等候等候，不愿意施行审判，神在等候。但是读下去更有意思，在神在院中什么
行走，还记得我们在希伯来文的课里面提到行走这个字是什么？走来走去，是用一个强烈的语态的。这个神在园中走来走去，走来走去，不晓得走了多久。这个是表达什么？神心里面的那个什么，那个无奈，或者说着急，真的盼望人出来认罪，啊，他也在那边走来走去，不愿意让他的公义跟审判彰显，一直在那边，神在拖啊，神在拖啊，看到吗？神也在拖，神也在等候，神也在无奈。因为神知道当他的审判一出来的话，整个人类堕落，罪的工价乃是死，你吃的日子必定死。所以这两句话其实把神的那个慈爱不轻易发怒描写的淋漓尽致。但你读的时候要读到这个话背后没有写出来的言下之意，那读经要这样读，很多短短的一两个字其实背后有很深很深的含义，有很深很深的感觉，很深很深的一些的情况你要去体会，你不体会的话你只是读到表面的一些文字。因为圣经不能够把所有的东西都写进去，很多的情况感觉啊含义不能所有都写进去，否则的话十本圣经都装不下，只能把最精华的啊一些行动情况写下来。第四，当我们多用同感 empathy， 多用想象力，多去体会作者言下之意，然后我们开始要对你 gather 收集到的、注意到的资料，开始会问问题。我们中国的同学。比较不会问问题的，假如你发现，我在美国神学院读书，就发现哇，老美的同学好会问问题，拿着这个教授东问西问，东问西问。我们中国的同学两三个呢，比较不会问问题，哇，就发现哇，这些老美同学好会问问题，因为在美国，他们从小受的教育就是鼓励孩子要怎么。去问问题，而且不要接受老师既定的一个答案，你可以挑战老师的答案，只要你有好的 reason， 所以美国的孩子很会挑战权威，很会问问题，很会发明，因为他能够走出原来的那个的思想模式，那个 paradigm， 说为什么美国重大的这些发明都在美国，无论是电脑的、网络的各方面很多的发明都在美国，很多的这些专利都在美国，就是他们从小的教育就是，你要挑战权威，你会问问题，要有你的想法，那同样我们读经，我们不是要挑战神的权威，乃是我们要懂得读到这些资料。要懂得去问问题，问为什么会这样，所以我们观察到的很多的资料，第一我们要学习问，你观察到的结构率也好，观察到一些特别的字也好，这个字是什么意思，特别是针对一些文学的结构率，我们按着结构率来问问题，譬如说
我们举个例子，雅各书第一章，我们现在雅各书很熟了哈。比如说第一章，我们读第二节跟第三节，一同来第二节。我的弟兄们，找到吗？好，短短的第二节到第三节，你看到什么结构律？应该有好几个结构律在里面。第一个是什么？因为第三节说因为，所以也是一个说明律，说明为什么在试炼中要大喜乐。所以你就按照这个结构律，你可以问一个什么问题啊？你就可以设计一个问题，让小组弟兄姊妹去讨论了。第二节跟第三节，所以第一个问题是什么？为什么落在试炼中要以为大喜乐？啊，还有一个结构律。你没有发现第一句话就让你觉得很矛盾性，在试炼当中应该是什么？很痛苦的，但是作者却反过来说，不以人的常理来说，啊，你在落在百般，而不是说一般了，百般了。你要受苦一百次哦，还要以为喜乐，不是说五十个苦难啊，你要接受一百个苦难，挨得住吗？这个波很难爬的，对不对？很难的，百般的试炼，却要以为不是普通的喜乐，还要大喜乐。所以你看到这里有一个相反律，那你自己去发明的了，懂吗？懂吗？你不要距离院长所讲的二十二个律，你要看到他那个 irony， 就是反讽，我很难表达，不是 irony， 是那个的出人意表律。出人意表，圣经里面常常很多出人意表的事情，啊，不是按常理的，或是非常理律，或者叫出人意表律，你懂吗？那你就可以按照这个的观察问一个问题，啊，按照常理落在百般的苦难试炼当中，人自然反应应该是什么？你看到吗？应该是怨天尤人，痛苦，啊，绝望，啊，但是圣经却说要以为大喜乐，而且不是一次的喜乐，要大大的喜乐。疯了，啊，没有疯啊！然后坐在马上，跟着下面就说明为什么要以为大喜乐啊，因为知道你们的信心啊，这个试炼啊，就剩忍耐，忍耐也当成功，使你们成全完备，毫无缺陷。在这里就看那个什么律啊？啊，可以说有个渐进啊，从忍耐到，从信心啊，信心经过这个试验啊，生出忍耐，啊，忍耐也要成功，啊，然后成全完备，毫无缺陷。你看到一个进展，一个过程，你需要经过这一个熬炼的过程，啊，才能够成全完备，毫无缺陷。然后你也可以在里面看到一个目的律，啊，因为这里特别用了一个很重要的字，是什么？使你们，看到这个使吗 ？For the purpose, in order that， 也是个目的律，所以一切的苦难是有目的的，是有原因的。所以小贺上礼拜讲得正好，一切的苦难从大学二年级这些苦难。让你学习什么？依靠神，对不对？啊，
假如没有经过这个苦难，你能够懂得什么叫依靠神吗？讲不懂。With the purpose in order that, 使到你成全完备，毫无缺陷。而这个就是在登山宝训耶稣所讲的，要我们完全像天父完全一样，就是创世纪十七章第一节所说的，做完全人，是一贯的。In order that, 神有一个心意，有一个目的，所以你就看到那个大目的 ，the great purpose。使到你成全完备，毫无缺陷。所以你发现我们一直在观察这些什么律，然后在这些律里面设计问题。苦难最大的目的是什么？你就是使你成全完备，毫无缺陷。你的各方面的品格、信心特别。我们中文圣经放的忍耐啊，放的不好啊。原文这个字应该放的 perseverance， 新译本放的比较好一点，坚忍到底。原来在一切的苦难当中，神在塑造我们生命里面的一种品质，就是坚忍 perseverance。不是一风吹你就倒了，在任何情况你都能够站得住，坚稳在你的侍奉岗位上面。坚忍在你家庭的岗位上面，能够站住不摇动，这个叫 perseverance。不是直到只是忍耐而已。所以这个也是要懂得去问定义性的问题，究竟这个忍耐原文是什么意思，要去查考。好，所以我们要按照结构律，譬如说第一章第五节又读到一个什么结构律啊？你们哪一同来，好，所以有一个很明显的什么结构律在里面，若有缺少智慧的，是一个假设，让你去假设你缺少智慧，也就是说让你去想象反省我是否缺少智慧。所以假如你抓到这个假设律的话，其实他要用这个假设律让你是自我反省，所以你就会设计一个问题，弟兄姊妹，让我们想想你是否缺少智慧，能不能举一些你缺少智慧的例子大家来分享一下，你看到了吗？他这个假设律是让你去自我反省，想象你就是缺少智慧，要承认我真的是缺少智慧。哎呀，我上礼拜讲那个话就是一个很明显的例子。哎呀，别人做得很棒，然后呢我还说，哎呀，只可惜，你这个做漏了一点。哎呀，真的没智慧，没有先给他肯定 appreciation，这个让人感觉我在挑他毛病，没智慧。所以你就发现，当你一发现这个律的时候，你就会找到问题，设计问题，让小组讨论活起来，而且这些讨论呢是按照经文来讨论的，而不是小组去聊天。所以将来我们牧养教会，不单单说我们要按正义分解在你的道，要懂得怎么去设计小组的查经材料，按照你所观察的这些结构律也好，文学律也好，这些特别的字也好，这个名词形容词等等，要观察设计问题。第二，我们要懂得问定义性的问题 definitive question。 我们举个例子，我们翻到约翰福音第四章
约翰福音第四章 Chapter 4，那你发现第四节必须经过撒玛利亚，然后第九节讲到撒玛利亚妇人。那你先要问一个定义性的问题，谁是撒玛利亚人？撒玛利亚人跟犹太人有什么不同？可以定义吗？你就问弟兄姊妹，让他们去思想有什么不同？啊？不来往，很好。啊，本来都是一家人了，北国跟南国本来是一家人啊，但是自从亚述灭了这个北国之后，把外族人移进去了，他们变成不纯种的，啊，以色列人打乱种的，啊，所以南国的以色列人、犹太人把他们看作是污秽的。啊，不纯正的，啊，啊，包括他们过去，啊，在撒玛利亚拜偶像，啊，拜金牛犊，啊，是淫乱的，啊，啊，所以是瞧不起他们的，不往来的，啊。再问一些定义性问题，叙加这个地方有什么特别？定义一下。包括二十节，这个山应当礼拜的地方是在耶路撒冷。前面说，我们的祖宗在这山礼拜。这个山是在哪里？你要定义啊啊，基地新山。叙加这个地方有什么特别？啊，有雅各井啊。再读到十四节，再定义，我们一同来读十四节。人若喝我所施的水，就永不渴。我所施的水要在他里头成为泉源，直涌到永生。你就要问弟兄姊妹，究竟耶稣这里所讲的水是指到什么？不是普通的水咯，因为可以涌到永生的啊，是生命的活水，是直到永生的活水，让我们得生命，得到更丰盛的这个永生的活水。那这个活水也是约翰福音里面所描写的圣灵的活水，要得圣灵，得活水。所以耶稣是从一个物质的水引到这个永生活水的问题。所以你要去定义啊，当你定义好之后，你就开始要去问这个思索性的问题 ，rational question， 你要问 why？ 十八节，你已经有五个丈夫，先定义一下。耶稣讲这五个丈夫是指的什么？你现在有的并不是你的丈夫，你要先定义，究竟这五个丈夫是什么意思？啊？啊，是五个旧情人了，现在还有一个，现在有的也不是你真的丈夫，讲到他过去的五段情啊，也不算是过去。就是你有五个丈夫，现在有的也不是你，所以你要定义。当你定义好之后，你就要问耶稣讲这句话的背后的目的是什么？为什么耶稣这样问？为什么耶稣要这样讲？很多话可以讲，为什么耶稣就拿这句拿这件事来讲？为什么？很好，讲述他用错了方法追求满足，还有
这句话很深很深的含义。啊，这个是你应用很好，对，你是应用了。但耶稣这句话背后的目的跟原因是什么 ？Why Jesus said this word? Why? 说明耶稣是全能全知的。啊，让这个妇人看到耶稣的神性，居然，你看他自己见证嘛。我素来不认识的人能够把我的问题罪都讲出来，莫非他就是什么弥赛亚？耶稣要彰显他知识的言语，神迹奇事见证所传的道。但是最终的目的，耶稣为什么要讲这件事？三大原因啊，刚才啊，这个东贤已经讲了第一个了。最重要的原因是什么？要让这个妇人怎么面对自己的罪啊，懂吗？要能够知罪啊，承认自己的罪，面对自己的罪。他有没有面对自己的罪？有啊，甚至他能够把自己的罪讲出来。过去是怕别人知道的，怕别人讲的，他现在自己去讲出来。耶稣让他去面对他的罪，就是为了这个原因。你就会明白下面一句，这个妇人的反应回答很奇怪，有没有注意到很奇怪？你发现他怎么反应啊？哎，这个他抓到重点了。但是你发现二十节他来一个什么反应啊？我们的祖宗在这山上礼拜，你们倒说应当礼拜的地方是在耶路撒冷。为什么这个妇人突然讲到神学问题来？啊，逃避。一方面呢，看到耶稣真的是先知，怎么可能把我内心的罪恶、过去的事情讲出来？但是他也在逃避耶稣的光照，开始跟你问神学问题。你没有发现，很多时候你传福音，慕道友就会问你：哎，基督教跟天主教有什么分别啊？他常常问你这奇奇怪怪的这大问题啊，都把你的主题就拉开了啊！感谢神，今天早上我们祷告会之后，我就跟海源的过去的弟兄啊，就传福音，用福音桥啊，直接按道之日，哎，感谢主，到最后他愿意祷告接受主，啊，我就问他耶稣在哪里？耶稣在我心里，啊，所以让我们实践的就把福音传出去啊，他是个好土啊，没有跟我问神学问题，这个妇人。其实耶稣这个光照太强烈了，他受不了啊，回避一下啊，讨论一下神学问题啊，但是啊，神还是啊感动他啊，让他真的是啊认识耶稣是弥赛亚啊。所以你要去问这些思索性的问题啊 ，Why？ 为什么这样说？为什么这样做？你常常要懂得问为什么。甚至第七节，耶稣跟这个妇人要水喝，你发现到最后谈到谈了老半天，讲到口都干了，耶稣有没有喝到 一口水？没有。为什么耶稣要跟他要水喝？啊，耶稣问这句话是建立一个接触点，而且真的是站在一个谦卑求的姿势啊，来跟他对话。耶稣是站在一个需要帮助的人的一个谦卑的位置，跟他建立接触点。所以在这里让我们学习到，哦，我们需要有耶稣这种的谦卑跟智慧，去跟人建立接触点，啊，把那个话题打开，啊，从水引到活水，啊，这是耶稣的智慧，啊，所以我们要常常问 why， 为什么耶稣要这样做？为什么耶稣要这样问？啊，为什么？
问一些思索性 rational question、啊、第四我们还要问 implicational question， 里面有什么 implication 含义、啊、那么马上就过年了、啊、我们中国的老板过去有一个习惯啊，年夜饭就请伙计一起吃饭啊。吃饭的时候老板只要把一个鸡的翅膀递给你的话，你就知道什么要准备飞了，你要被砍解雇了、啊、这个老板不好意思讲，给你一个鸡翅膀你就懂了，要飞了、啊、另谋高就了、啊、这个含义嘛，有些东西不能讲得那么清楚，伤感情嘛，对不对？所以老板很有智慧，所以吃那个年夜饭就是佛基督战战兢兢，不晓得这个老板要给我鸡肉还是鸡翅膀啊？啊，有两个翅膀或者四个翅膀，给你一个、两个、三个啊，三个都要走了哈、啊。含义啊，要懂得经文其实常常也是有含义在背后的。最好这个例子，我们看约翰福音第二章第四节。假如你不了解这个话的含义，你就没法解开这段经文。第二章第四节，你就没有办法体会了解玛利亚跟耶稣在这里的对话。第二章第四节，耶稣说：“一同来。”我们何本为了把那个不孝顺的味道减少，故意把那个女人这个字呢翻成母亲？你看看 NIV 圣经。或者是 King James Version 的翻直接说 woman 夫人，呵呵，直呼其名啊，夫人我与你什么相干？那我们和本已经把它圆滑了一点，但是你读下去已经觉得不对劲了，因为下面一句话也是很挑战性的，母亲我与你有什么相干，已经是很大不敬的了，这句话对不对？为什么耶稣会这样说？耶稣背后的含义是什么？整个经文没有讲，但是从耶稣讲这句话，从玛利亚所要求耶稣所做的事，你能够读出背后的含义。含义是什么？等候神的时间。好， good。 先读一下玛利亚的心情。玛利亚为什么逼着耶稣行一个神迹？啊？嗯？表面上是因为没酒，这个是表面，这题发挥。重要是玛利亚心里在想什么？明明天使不是预言，他是这个神的儿子啊，他是弥赛亚，怎么我养他养了已三十年了？一个神迹都没看到，一个异能都没看到，还是像一个普通人一样、啊、你了解玛利亚心情吗？他希望他过去所盼望的，一直在盼望的，能够透过耶稣行一个神迹来证明他的盼望啊，他在有点在 push 耶稣啊啊啊！真的是望子成龙啊！啊啊！所以耶稣才这样跳出来，站在一个国度的立场，不是个母子的立场，提醒他：你是个妇人，你只是个普通人，你不要好像代替了父神。来逼我去做一件明显的神迹，我与你没有这个国度的关系的，我的关系只是听从父神的旨意。我与你有什么相干呢？是指到这个国度的事情，行神迹的事情，而不是在亲情上说没关系。所以不要误会，耶稣讲这句话不是大不敬，他不是站在那个儿子的地位，他是站在一个神子的地位，要遵循天父的时间表跟旨意。但是你发现，虽然耶稣
把真理讲出来了，但是他也没有以礼相请啊，到最后还是什么秘密的做了一件神迹，众人都不知道啊啊啊，只有门徒知道。所以这个背后啊的 implication， 为什么耶稣会那么不客气的称母亲为妇人，是这样一个背后的一个含义。我们再看一个例子，时间差不多了哈，好，我们再啊引导了哈，我们再看一个例子，《创世纪》四章第一节。那这个四章第一节很重要的，好，一同来读四章第一节，有一个。好，可以。NIV 圣经没有翻同房，翻的什么？原文是指的什么？有一天 Adam knew Eve， 用知道认识这个字，希伯来文是亚大，英文是翻的 knew， 中文可以翻的知道或者认识。那么在原文里面，这个知道跟认识就是指到一种生命经历的认识，用这样的一个字来描写亚当跟夏娃那个夫妻的关系。所以你要了解犹太人的用语，用 new， 这个知道不是只是头脑上的一个知道和认知，乃是一种有经验的亲密的关系的知道跟认识。那假如你抓到这个定义呢，你读马太福音第七章你就会 make sense 了，你就知道背后的含义了。Yeah， 马太福音第七章很多人辩论，究竟从第七章二十一节所描写的这群人是真基督徒还是假基督徒啊？辩论不休，看到吗？啊，但是从他们所做的，他们奉主的名什么传道、赶鬼、行异能，你要二十三节怎么说？我就明明的告诉他们说，我从来不什么认识，认识这个字，希腊文是 ginokomai， 就等于希伯来文那个亚德 new。 所以其实这里认识知道，这群人虽然在做工，但是我从来没有跟他们有亲密的关系，因为这些人做工可能是有他们的事业跟目的，要建立自己的国度，建立他们的影响力，要得着人的称赞或者光环。今天这样的传道人的确在基督教里面很多的，所以是指到这个事情，而不是这群人不得救是非基督徒啊。所以你要了解这个认识这个字背后的含义啊啊，否则这段经文一直都争论，究竟这些是真基督还是假基督徒？耶稣不认识他们啊！这些人不能进天国，这个天国不是指到得救的问题，是指到得国度的问题。这是按私义传道的人，他们不是得胜者，他们不能得国度啊！所以，这个进天国背后，其实耶稣所要表达的含义是关乎到得国度的问题啊！好，我们时间差不多，我们休息几分钟。